巴坡了，我总觉得还是言之过早，持续观察。央行紧盯房市，让市场高昂情绪急速冷静，加上银行放贷水位持续吃紧，十月房市交易已出现连三个月年月双降，若与六月房市高点相比，更断崖式腰斩，量缩50%。房市已经到了技术高点，它再涨也涨不动，政策的不友善，所以呢？会扮演临门一脚，让多头结束，降息也好，通膨也好，这些都只能降低房市的跌势，而不能扭转房市下修的趋势。买卖双方信心重挫，下半年房市提早放寒假，剩下靠自住客撑盘，具备保值性的潜力区域成为主要题材。科学园区的兴起带动一些就业的需求等等，像高铁的话，它可能会有一些商务的这种需求，甚至它的一个周边的一个工作机会建设的话，如果有起来的话，像这些区域的话，其实它的保值性都会比较好。业者点名房市抗跌区，除了高铁轨道经济特区、双北南港板桥、桃园青浦、新竹竹北、台南归仁、高雄左营，还有像是从化区、南港经贸园区、北市科、新庄富都新，中南部就是台中七期、高雄农十六、湾区等等。有台积电加持的科学园区竹科、南科更不用说，今年台积电才刚在南科加码购厂，带动附近善化生活圈房价飙涨。就以新的来讲好了啦，都有34到37吧，交易量可能会萎缩一点，但是价钱降不下来。业者分析，台湾房市有大涨小回的特性，现阶段只能先熬过景气循环。三立新闻中心林家倩台北报道。